你逗一个。我不，你过去。谢谢您各位啊！是这个传统的节目又叫大审案，对，有几位这么老先生演得好，常宝霆、白全福，好啊，两位演得好，哎，我们也是跟老先生学一点皮毛，哎，展示给您各位看，汇报演出。是，您看今天这个是我们小园子小茶馆的第一场，头一回，演员都卖力气，哎，好节目是一个接一个，是我们这是刚刚赛程过半，后头有更好的，那是，但是呢，今天这个时节叫什么？乍暖还寒啊，今天有点暖和了，相信眼尖的各位、细心的各位能听出来，也能看出来，怎么？我们小哥俩这个身体啊，都不太好，哎，老咳嗽，是，像我就老咳嗽，嗓子不太好，我台下刚跟他请教呢，他有一秘方，治咳嗽他有秘方，哎，真是，为什么呢？他师傅叫张姐，您常来的观众朋友都知道，哎，有认识的，他师娘对他好极了，疼还你别乐，老坏乐，你看看。确实对我好，师徒如父子，是师娘带他就跟亲儿子一样，对他好极了。对，那天他就中午，上他师傅家去了。哦，师傅出去演出了，剩他师娘一个人在家，咳嗽，好家伙，肺都快咳出来了，难受，肺头大肠都快咳出来了。哎，也没那么咳的，不咳了把卤煮出来吗？哎呦嗨，没听说过，就咳得特别厉害。然后进门，师娘，哎呦那什么，我还活不活了我给你买个坟地啊！哎呀，哦，这就是好主意啊！师娘也是好诙谐。哎，不是，师娘，我这咳嗽这么厉害，老好不了。您这儿有什么特效药没有？师娘高兴，没问题。哦，你师傅前2天就咳嗽，特效药就在这儿。是啊，桌上一抓，拿过去吃。哦，下午来吃晚饭，保证不咳嗽了。你瞧，拿着药走了啊。问题他师娘是这么随便一抓呀，是一下子给抓错了。抓成什么了？俩药瓶放一块儿，俩药瓶，一瓶是咳嗽药一瓶是巴豆。哎，嚯！他师傅张姐那2天啊，便秘。这怎么搁一块儿？抓错了，巴豆给他抓走了。您各位就琢磨那个下午他是怎么度过的。到了晚上，海基进家门，是，师娘好，咳不咳了？咳嗽不咳嗽了？这回还真不咳嗽了。你瞧，药管不管用？太管用了。不是怎么不咳？说说怎么管用的啊？对呀，师娘您琢磨呀。一咳嗽拉一裤子，哎，一咳嗽拉一裤子。别说了。